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电视频道的新闻节目。今天节目的阵容有：越南与塞拉利昂商议论坛在河内举行，越南卫生部发布新通知，外国人入境越南不需要隔离，旅游房地产为踏上复苏之路做好准备。 3月16号，塞拉利昂总统对越南进行正式访问期间，两国举行了粤塞奇论坛，意在促进双方合作及寻找投资机会。越南 工商会主席范进公表示，越南和塞拉利昂经贸关系近期出现了积极进展。作为东南亚的重要门户，越南欢迎塞拉利昂企业前来投资，希望两国企业加强信息互换。除了传统领域之外，可在农产品、建筑材料、医疗物资等潜力领域寻找商机，共谋发展。塞拉利昂工贸部部长爱德华·辛加桑迪对粤塞关系在各领域的良好发展给予好评，同时对越南近年来社会经济发展取得的成就表示印象深刻，希望促进与越南的合作。爱德华·辛加桑迪表示， 粤塞在贸易方面有许多相同之处，两国可以通过对方促进和地区国家的贸易往来。与会代表在论坛上共同分享和讨论了塞拉利昂农业、渔业的投资机会、越南技术领域的合作，以及促进两国进出口活动等问题。 国会常务委员会第9次会议框架内，3月16号，工贸部部长阮红岩已向各位代表报告了有关确保国内成品油供应调控和管理活动。详细内容请看下面报道。阮红岩表示，此前在越南从国外进口全部成品油时，也未层出现过供应短缺现象。何况目前国内成品油供应已达70%，更不可能出现成品油供应短缺现象。 为了确保国内成品油长期供应和平抑成品油市场价格，未来时间，工贸部将同财政部配合，紧跟世界油价走势调控国内成品油价格，确保符合于国内成品油供应情况，旨在确保参加成品油市场主体的利益和谐。阮红岩建议国家银行责成各家商业银行提升成品油经营企业的贷款额度，并为他们贷款创造便利条件。 财政部核查和重新估计成品油基础价结构中各费用等。工贸部认为，按照紧跟世界油价市场走势进行国内成品油价格调控，确保未来时间国内成品油供应及本稳定，满足国内企业和人民的需求。 各位观众，越南于3月15号正式全面开放国际旅行市场，为继续落实安全、灵活适应有效管控新冠肺炎行等方针，卫生部就越南入境人员的防疫措施颁发了指南。以下是详细报道。有关检测问题，乘飞机入境人员要出具登机前72小时内核酸检测阴性证明，或24小时内新冠病毒抗体快速抗原检测阴性证明。 2岁以下儿童除外，对于通过公路、水路、铁路等渠道入境的人员，必须按照上述要求进行检测。未按照上述规定出具检测阴性证明的入境人员，则必须在入境后24小时内进行 PCR 检测或快速抗原检测。检测结果为阴性的入境者可离开住所，并按规定采取疫情防控措施。如果检测结果为阳性， 则必须立即报告当地卫生部门，以便获得及时引导。2岁以下儿童无需接受新冠检测，即可入境，并同父母和亲人参加居住地范围外的活动。对于口岸的健康报告和卫生建议，入境人员在入境前填写健康申报，并按规定在越南逗留期间安装和使用 PC COVID 健康报告应用。 在口岸若出现感染新冠病毒的症状，应立即通知口岸卫生机构，以便按规定采取医疗措施。该通知取代卫生部2021年12月16号发布的10688号通知以及其他相关通知。 越南计划与投资部认为，2022年前两个月，越南经济社会发展情况继续好转，几乎全国各行业、各领域经济都出现快速复苏并恢复增长的趋势。越南统计总局的数据显示，今年前两个月，工业生产指数增长5.4%，其中制造业和加工业增长6.1%。
工业、商业和服务业保持继续增长势头。今年前两个月，我国对外贸易总额达1085.2亿美元，同比增长13%，其中出口总额为537.9亿美元，同比增长10.2%，进口额为547.3亿美元，同比增长15.9%。新成立企业和重新恢复生产经营活动的企业数量约达4.26万家，同比增长46.2%。这就是2022年企业发展的乐观信号。与此同时，通货膨胀比率控制在适合程度。今年前两个月，平均消费指数同比增长1.68%，通货膨胀增长率为0.67%。越南吸引外资恢复增长，其中注册补充资金猛增，增长率达123.8%。这表明投资商相信越南投资环境，并在越南实施经济社会恢复发展计划的背景下，决定扩大投资生产经营规模。各位观众，自3月15日越南在新常态下重新开放旅游活动，为旅游业在新常态下的复苏创造了黄金机会。对长期遭受疫情冲击的旅游房地产来说，这同时也为度假旅游房地产快速复苏创造便利条件。第四波疫情爆发和蔓延，致使房地产领域面临种种困难，其中度假旅游房地产是疫情影响最为严重的部分。两年来，酒店式公寓、沿海别野、海滩店铺等房地产类型的资金流动性不断收紧。旅游房地产是旅游业中受疫情影响最为严重的细分，几乎所有旅游经营活动、出行旅游都被中断。另一方面，2022年旅游房地产市场或将受益于投资法修正案和土地法修正案有关旅游房地产法律问题的规定。法律方面要弄清楚什么房地产类型可以参加经营活动，如果可以投定的话，要具备什么条件，跟其他类型有什么不同。此外，还要明确规定这些房地产类型的管理方式。目前度假房地产市场正出现规模更大、功能更丰富的产品，吸引大量投资者的关注，成为旅游房地产领域实现结构转型的表现。2022-2023年越南度假旅游市场将出台一系列新的品牌，为该行业注入新的外部发展动力。据河内市环建军人民委员会的消息，从38日起，盖军步行空间活动将重新开放。环建军步行空间包括环建湖畔及周边步行空间、陶行、纸行步行、商业和服务街、拓展至河内古街以及保护区的步行空间等等。环建湖畔及周边步行空间的运营时间为每周五19点至周日24点。其他步行空间的运营时间为每周五、周六、周日从19点到14点。在因新冠肺炎疫情暂时关闭近一年后，环建郡的步行空间将重新开放，为市民和游客提供服务。在越南从3月15日起全面重新开放旅游活动的背景下，这一举措及时满足游客的娱乐和观光需求。目前，广南省正力争将绿色旅游与可持续发展、自然景观与环境保护、历史文化价值保护与弘扬等目标相结合，促进打造旅游产品体系，有助于把旅游业建设成为该省经济发展的拳头，可持续以及环境友好型的产业。拥有一套别墅的辉安市市民范世灵芝及其员工以及重复利用环保物品，尽量减少一次性塑料包装和盒子的使用，利用垃圾生产有机肥料，让员工正确理解减少塑料制品的使用的重要性。这些活动不仅提高人员队伍的环保意识，而且还成为具有辐射力和传播力的活动。当同门一起参加各项环保活动时，游客们感到非常感兴趣。这是我们正在开发的绿色及可持续旅游产品和模式。
同当地政府携手配合，旅游从业人员通过小试为打造惠安市环境友好型旅游形象做出了重要贡献。许多寄宿家庭、别墅、酒店、饭馆等经营业主已把厨余垃圾进行分类并制成堆肥，减少对环境的影响。我们已指明了正确方向，把惠安市以及广南省各个旅游景点建设成为绿色旅游目的地，从而大力吸引高消费游客群体。目前广南省多家旅行社已开发绿色旅游、负责任旅游等产品，全省共有60家旅行社签署加入垃圾分类和治理承诺，力争至2025年至少70至100家旅行单位获得绿色旅游标志证书。本省正建设满族文化、人文、生态环境保护以及具有较高的社会性等标准的绿色旅游环境，从而打造生态、绿色、和谐、自然的旅游产品，可持续挖掘大自然赐予的资源，同时与中部地区重点经济区各地方最具规模的旅游中心进行合作，打造绿色旅游产品。绿色旅游是一个新概念，目前未有具体的模式。然而广南省已提出向绿色旅游与可持续发展、自然景观与环境保护、历史文化价值保护与弘扬等相结合的目标。该省力争与全国最具规模的旅游中心进行合作，进而推广这类新旅游模式。越捷航空公司代表透露，该公司本月将继续重新开通并增加一系列国内航班频率，旨在满足旅客夏季旅游、贸易往来的需求。除了从胡志明市和河内飞往富国的航线，越捷将重新开放芽庄、岘港、大乐、顺化、清化和荣市飞往富国岛的航线，并增加航班数量，每周执行4到7个往返航班。此外，越捷还重新开通飞往日本、韩国、泰国、新加坡、中国台湾、马来西亚、印度等国航线，以满足游客的需求，为恢复国际航空运输活动做出贡献。